你有没有想过，一个人最害怕的事情不是面对鬼魂，而是面对自己内心那个永远填不满的黑洞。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聊的《太平广记》，一部诞生于乱世结束之后的奇异档案。宋太宗赵光义花了2年时间，让顶级文人们从古籍中翻出了500卷，7000多个故事，神仙、鬼怪、妖狐、方术、梦境、异人。你说它是一部鬼故事合集，不对；你说它是一部封建迷信大全，也不对。它是一部用怪谈包裹起来的欲望解剖报告。每一个鬼都是人的投影，每一个神仙都是未尽愿望的化身，每一个妖怪都是那个时代精神标本的切片。真正读懂它，你会发现后脊背发凉的真相。世界上最可怕的从来不是鬼，是人心里那头喂不饱的野兽。今天我要带你认识几个人，他们有的是神仙，有的是鬼，有的是妖，有的是凡人，但他们身上有你的影子。第一个人叫李靖，这不是那个军神李靖，而是一个普通到让人心疼的穷书生。他生在唐代，没背景，没资源，没人脉，只有一肚子学问和一腔向上爬的心气。那个年代，科举是唯一通道，但每年录取进士少的时候10几个，多的时候30、40个。全国几十万读书人挤一条独木桥，今天的高考算什么？那才叫千军万马。他考了1次没中，2次没中，3次还是没中。他飘在长安，住最便宜的客栈，吃最差的饭，白天去蹭课，晚上挑灯苦读。他痛苦吗？当然痛苦，但他不敢放弃。回到家乡，他能做什么？种地。他手无缚鸡之力。做生意。他没有本钱，他唯一的出路就是那条路。所以他咬着牙熬1年又1年。他是那个时代最焦虑的中产预备役，有知识，有野心，没有资源，没有背景，没有安全感。系统告诉他，只要你努力就能成功，但系统本身被权贵把持，努力不一定成功，有背景才更容易成功。这是那个时代的底层逻辑，也是今天很多人心照不宣的现实。然后他遇到了一个女人，这个女人是越国公杨素府上的婢女，叫洪福。杨素是隋朝权臣，掌握顶级资源。李靖去拜访杨素，精心准备了说辞，展示自己最好的一面，但杨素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一个寒门子弟能有什么用？随便应付几句就打发走了。可洪福不一样，他站在杨素身后，看着李靖侃侃而谈，看着他眼睛里的那团火，他看出来了，这个人不一样，有真本事，真气魄，只是时机未到。当晚他换上男装，悄悄找到李靖说，我愿意跟你走。这在今天像爽文桥段，但在那个时代，这是一个女人用命在赌。他是私产，私自出逃被抓就是死，但他赌了，他赌了李靖这个人值得押上一切。结果李靖成了，遇到裘然客得到资助，在乱世中找到位置，成为一代名将。但我想说的不是李靖的成功，是洪福这个人。他的底层逻辑就是识人，在一个信息极度不对称的时代，能够准确识别一个人的潜力是最稀缺的能力。杨素看到的是一个没有背景的穷书生，洪福看到的是一只被时代暂时压制的猛虎。同样的人，不同的眼光，做了完全不同的判断。这就是《太平广记》里反复出现的主题。真正的眼光不看你现在在哪里，而看你将来能去哪里。能看到这一点的人，往往不是身处权力核心的人，而是站在权力边缘，被迫学会洞察人性的人。洪福是婢女，没有权力，没有地位，但她有权贵府邸里每天观察来来往往的人磨砺出的眼光。苦难有时候是最好的训练场。
好，我们继续。第二个人是一个商人，我们叫他王某。他是唐代的一个中等商人，做丝绸生意，在江南和长安之间来回跑，靠信息差赚钱。那个时代，信息差是最大的商业壁垒。江南的丝绸在长安能卖3倍价格，长安的茶叶在江南能卖2倍价格。谁掌握信息差，谁就掌握财富密码。他是靠这个起家的，但他不满足，他想更赚钱，更快赚钱。于是他开始走捷径，丝绸里掺劣质布料，茶叶里掺树叶，粮食里掺沙子。短期内利润大幅提升。他买了更大的宅子，娶了更漂亮的小妾，在长安商圈成了一个成功人士的标本。但他不知道，他的每一次掺假都在消耗他最核心的资产——信誉。在那个没有互联网、没有评价系统的时代，信誉是商人最重要的护城河，是你的品牌，你的壁垒，你能够持续做生意的根本。他在一次次短期套利中把护城河一点点填平。终于有一天，下家发现了他的掺假行为，消息在商圈传开，没有人再愿意跟他合作，货物卖不出去，资金链断裂，债主上门催债。他从一个体面商人变成了人人喊打的骗子。太平广记在讲这个故事时用了志怪包装，说他之所以落败，是因为年轻时欺骗了一个神仙。神仙记住了他，在关键时刻给他使了绊子。剥掉神仙外壳，里面的商业逻辑是铁的，短期套利，长期自毁。信誉是你最贵的资产，一旦损耗很难修复。这个逻辑在今天依然成立。做假账的上市公司，卖假货的电商，割韭菜的培训机构，短期内赚到了钱，最终付出比那些钱贵得多的代价。太平广记里的报应不是封建迷信，是古代人对商业规律、社会规律的一种朴素理解。他们没有现代理论，但用故事把同样的道理讲出来了。只不过他们把市场规律叫做天道，把品牌损耗叫做折寿，把信誉崩塌叫做鬼神惩罚。换一套语言系统，本质是一样的。好，我们继续往下走。第3个故事叫《人世传》，这是整部书里我认为最深刻、最复杂、最令人心碎的故事之一。主角是一只狐狸，但它是整部书里最像人的一个存在。它叫人世，修炼成人形的狐狸精，长得极美，举止优雅，谈吐不俗。他爱上了一个叫郑六的男人。郑六是普通人，没什么特别本事，但他对人世是真心的，知道他是狐狸也不在乎。他爱的是那个人，不是那个身份。这段感情在那个时代是不被允许的。人妖殊途是天条，但他们在一起了，过了一段平静幸福的日子，但平静不会永远持续。郑六有个朋友叫韦捆，是纨绔子弟，有钱有势，对人世垂涎已久，多次试图强占他，他都机智逃脱。有一次韦顿把他堵在角落里，威逼利诱，只要你跟我，我给你荣华富贵，给你安全，给你庇护。人世说了一段话，我认为是整部《太平广记》里最有力量的话之一。他说，我是狐狸，我本不是人，但即便如此，我也有我的心，有我认定的人。你有权势，你有财富，但你没有资格用这些来换我的心。这句话在今天听来依然振聋发聩。权力和财富可以买到很多东西，但买不到心。但故事没有在这里结束。他后来跟郑六一起去旅行，路上遇到猎人的猎犬，猎犬认出了他是狐狸，就追了上来。他拼命跑，但跑不过猎犬。郑六骑着马，本来可以救他，但马突然受惊，他控制不住马，眼睁睁看着人世被猎犬咬死。没有大团圆结局，他死了。郑六痛哭，韦吞也沉默了很久。
你说这个故事在讲什么？表面上是在讲人妖相恋的悲剧，往深了看是在讲一件更残酷的事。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身份的诅咒。人是不管多聪明、多美丽、多有情有义，他有一个无法改变的标签，他是狐狸。这个标签让他永远活在被追杀的恐惧里，无法真正融入人类社会，永远是一个需要时刻隐藏真实身份的异类。这像不像今天那些出身底层努力跻身上层社会的人？他们可以改变谈吐，改变穿着，改变圈子，但无法改变出身。他们时刻处于身份焦虑里，害怕被看穿，害怕被排斥，害怕某一天那个猎犬会突然出现。人世的悲剧是一个关于阶层流动的预言。他努力了，成功了，在人类社会活得很好，甚至找到了真爱，但出身最终还是杀死了他。这是太平广记里最悲凉的底色。个人努力有时候真的无法对抗结构性的压制，但他有没有做错什么？没有。他做了所有能做的事，聪明、勇敢、有情有义、有原则，但他输了，输给了一个无法控制的变量，那只猎犬，那个随机出现的命运。这个故事告诉我们的不是努力就一定会有回报，而是即便你做了所有正确的事，命运有时候依然会给你一个残酷的答案。好，我们继续。第4个故事，关于权力。主角叫叶法善，唐代真实存在的道士，被太平广记收录后附加了大量神异色彩。他是顶级宫廷道士，先后侍奉了唐高宗、武则天、唐中宗、唐睿宗、唐玄宗5位皇帝、5朝元老。在那个政治风暴频发的时代，能历经5朝不倒本身就是一个奇迹。太平广记给他一个神仙解释，他有法力能预知吉凶，所以皇帝都离不开他。但剥掉神仙外壳，他的生存逻辑是一套极其精密的权力运作系统。第一，他永远不站队。在武则天和李唐皇室之间，他没有明显政治倾向，给武则天做法事，也保护李唐宗室，让所有人都觉得他是自己人，但他实际上不属于任何一个阵营。这是体制内生存最高级的技巧，永远不要把自己绑死在某一个人或派系上。第二，他掌握了不可替代的核心技术，他的技术是宗教仪式和神秘预言。那个时代，皇帝都相信鬼神，都需要有人帮他们沟通天地，解读吉凶。他把这个需求做成了核心竞争力，让自己变成不可替代的人。这个逻辑在今天依然适用。在任何组织里，你想长期生存，就必须让自己不可替代。不是说你多努力，而是说你掌握了别人没有的、难以复制的能力或资源。第三，他懂得进退。他多次在皇帝面前表现出不恋权位的姿态，多次请求退隐山林，但每次都是皇帝亲自挽留。这是一个高明的权力游戏，你越表现出不在乎权力，权力就越追着你跑；你越表现出渴望权力，权力就越对你戒备。这个逻辑在职场、商场，任何有人的地方都成立。他活了100多岁，历经5朝，最终善终。在一个政治风暴随时把人卷入深渊的时代，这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壮举。太平广记用神仙光环包裹了一个极其现实的权力生存手册。这就是古代人的智慧。他们不能明说游戏规则，因为太危险，所以用神仙故事、志怪叙事把这些规则包裹起来，悄悄流传下去。好，我们继续往下走。第5个故事叫李章武。李章武是唐代文人，才华横溢，风流倜傥。年轻时在外游历，认识了一个女子，两人情投意合，私定终身。但他有仕途，有前程，不能为了一个女子放弃一切。他离开了，承诺会回来。
但没有说什么时候回来。那个女子等了他很多年，等到青丝变白发，等到容颜老去，等到心灰意冷，最终他死了，带着对李章武的思念和那份没有结果的爱。后来李章武功成名，就终于有机会回去，找到他时发现他已经死了很多年，他悲痛万分，在他墓前痛哭。当晚他的鬼魂出现了，但没有怨恨他，只是平静地说：我等了你很久，我知道你终于来了。然后问他：这些年你过得好吗？李章武无言以对。这个故事表面上是一段人鬼情未了的爱情，底层逻辑是一个关于代价的残酷叙事。他选择了仕途，放弃了那个女子，这是理性的，符合那个时代逻辑的选择。男人必须先立业才能成家，但选择是有代价的，那个代价是一个女人的一生。他把最好的年华压在他的承诺上，他输了，用一生的时间等待一个永远不会准时到来的人。故事里最令人心碎的不是他的死，而是他死后那句话：我知道你终于来了。他没有怪他，只是在等他。这种等待是极致的悲悯，也是极致的悲哀。他的爱是无条件的，但无条件的爱在一个充满条件的世界里往往是最脆弱的。太平广记里有大量这样的故事。女性在那个时代是最没有主动权的群体，命运往往取决于一个男人的选择，但他的高明之处在于没有简单的把男性塑造成坏人，女性塑造成受害者，呈现的是一个更复杂的真相。在一个不公平的系统里，每个人都是受害者，也是加害者。李章武也是痛苦的，他的痛苦是一种无法弥补的遗憾，而遗憾往往比恨更难消解。好，现在我们来说一个更宏观的故事，不是关于某一个人，而是关于一种人。太平广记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群体方外之人，道士、僧侣、隐士、方术师、炼丹家。他们不参与科举，不做官，不经商，不结婚，不生子，活在社会的边缘，用另一套逻辑理解世界。科举选拔了一批人进入体制，商业养活了一批人，农业固定了一批人，但还有一批人，他们不适合这些系统，或者说系统容纳不了他们。他们去了哪里？去了山里、寺庙、道观，那些人迹罕至的地方。他们在那里发展出了一套完全不同的知识体系，炼丹术、气功、风水、占卜、符咒。今天我们会笑这些是伪科学，但在那个时代，这些是他们理解世界的方式，用有限的认知工具试图解释世界的运行规律。他们的方法是错的，但动机是对的。他们想知道这个世界是怎么运作的，我在这里面应该如何生存。这个问题在今天依然是每个人内心最深处的问题。太平广记里有一个关于炼丹家的故事让我印象深刻。一个老道士在山里炼了几十年的丹，终于炼出一颗仙丹，他满心欢喜，以为自己终于要成仙了，把丹丸吃了下去，然后他死了。这是一个悲剧，但故事里有一种令人动容的东西。那个老道士用了几十年追求一个可能根本不存在的目标，他失败了，但那份执着，那份对超越的渴望是真实的，是人类最深层的冲动之一。人类为什么要追求长生？因为人类怕死，怕死是最原始的恐惧。对长生的追求是人类对这种恐惧的反抗。那个老道士练的不只是丹，他练的是人类对抗死亡的勇气。他失败了，但那份勇气值得尊重。这就是太平广记的另一个维度，不只是在记录故事，是在记录人类的挣扎。那些神仙、鬼怪、方术师，他们都是人类在极限状态下的精神投射。人类怕死，所以创造了神仙；人类怕黑暗，所以创造了鬼；人类渴望力量，所以创造了妖怪。
人类渴望控制命运，所以创造了方术，这些都是人类内心深处的镜像。太平广记是一面照见人类内心的镜子。好，我们继续。第6个故事，关于智慧。主角叫袁天罡，唐代真实存在的著名相士，被太平广记大量收录后附加了各种神异故事。相传他能看面相预知命运。有一个故事说，唐太宗李世民登基前曾经以普通人身份去找袁天罡看相。袁天罡看了他一眼说，此人龙行虎步，日后必为人中之龙。但又说，此人命中有一劫，若能过此劫，则天下无敌；若过不去，则前功尽弃。李世民问什么劫？袁天罡说，手足之情是你最大的劫。这个故事当然是后人附会的，但预言是准确的。李世民后来发动玄武门之变，杀了自己的兄弟李建成和李元吉，才夺得了皇位。手足之情确实是他的劫，他过了这个劫，成为唐太宗，开创了贞观之治，但也因为背负了一生的心理阴影。据说他晚年时常梦见李建成和李元吉来索命，睡不着觉，他让秦叔宝和尉迟恭站在门口为他守夜，这就是门神传说的由来。这个故事在太平广记里以神奇寓言的方式呈现，底层逻辑是一个关于代价的深刻叙事。权力的代价是良心的重量。李世民得到了天下，但得到了那个重量，那个重量他带了一辈子。成功者往往是付出了常人无法想象的代价的人。成功是真实的，但成功背后的代价也是真实的。这个世界没有免费的午餐，你得到了什么就必然失去了什么，这是宇宙最基本的守恒定律，也是人生最残酷的法则。好，我们继续。第7个故事，关于欲望。主角是一个普通农民，家里穷，有一块地种庄稼，勉强够吃。有一天他在地里干活，发现了一个陶罐，打开里面有一个手指大小的小人。小人说，我是精怪，被困在这里很久了，你放了我，我会报答你。农民放了小人，小人兑现承诺，给了他一个法术，让他的地每年丰收，牲畜不生病，家人平安健康。农民很满足，过了几年好日子。但好日子过久了，人就开始想要更多。他开始觉得只是吃饱穿暖还不够，想要金子、银子，更大的宅子，更多的土地。他去找小人要求更多。小人说，我能给的是你需要的，不是你想要的。农民不满意说，我帮了你，你就应该满足我所有要求。小人沉默了一下，然后说，好，给了金子、银子，更大的宅子，更多的土地。农民大喜，以为自己终于得到了想要的一切。但很快他发现金子越来越多，却越来越不满足，开始渴望权力、地位，成为县里最有权势的人。他再次提出新要求，小人给了他，他想要更多，不断膨胀，不断升级，没有止境。最终他要求小人让他成为皇帝。小人说不行，超出了能力范围。农民大怒说，你骗了我，你说会报答，现在却不兑现。小人说，我已经给了你远远超过最初需要的东西，但你的欲望是无底洞，任何人都填不满。农民不听，试图强迫小人服从。小人消失了，农民所有得到的东西也随之消失，回到最初一无所有的状态。这个故事是《太平广记》里关于欲望最精准的预言。它讲的不是欲望是坏的，欲望本身是中性的，它讲的是欲望的边界。当你的欲望超过了你能承受的范围，超过你能控制的程度，它就会反噬你。农民最初的欲望吃饱穿暖、家人平安是合理的，可以满足的，但在被满足之后不断升级，最终变成一个吞噬一切的黑洞。这是人性最普遍的弱点。我们总是在得到之后想要更多，
总是觉得再多一点我就满足了，但那个再多一点永远不会到来，因为欲望的本质是比较。你跟比你差的人比，你满足了，跟比你好的人比，你又不满足了。这个比较游戏没有终点。1000多年前古代人就看透了这个道理，但1000多年后，我们依然在重复同样的错误。这就是人性的悲哀，也是人性伟大之处。我们知道欲望是陷阱，但我们依然会跳进去，因为我们是人，无法做到完全理性。好，我们继续。第8个故事，关于友情，主角是2个人，聂隐娘和她的师傅。聂隐娘是唐代传奇里最著名的女侠之一，从小被一个神秘道姑带走，在山里训练5年，练就绝世武功，能飞檐走壁，刺杀于无形，是那个时代最顶级的刺客。但《太平广记》里关于他最令人动容的不是武功，而是他的选择。主人让他去刺杀一个人，一个他认为不该死的人，他接受了任务，但没有执行。他去见了那个人，说有人要杀你，我来是为了保护你。那个人问为什么？你的主人要杀我。聂隐娘说，因为我认为你不该死。这句话在那个时代需要极大勇气才能说出口。他是刺客，价值在于执行命令，一旦违抗命令，就失去主人，失去保护，失去在那个体系里的一切。但他还是说了，因为他有自己的判断，有自己的原则，这个原则凌驾于他的利益之上。太平广记里豪侠类的故事有一个共同主题，真正的强者不是那些无条件服从的人，而是那些有自己底线的人。聂隐娘的底线是他对正义的判断，他可以为了钱杀人，但不能为了钱杀不该死的人。这个底线是他作为一个人最核心的自我认同。在今天，这个逻辑依然成立。那些在职场、商场、社会里真正令人尊重的人，往往不是最圆滑的人，而是有底线的人。他们可以妥协，但有不能妥协的东西。那个不能妥协的东西是他们的核心资产，是立身之本。聂隐娘最后离开了主人，独自游历天下，选择了自由而不是安全，这是一个极其现代的选择。在那个强调忠诚、强调服从的时代，他选择了自我，需要巨大勇气，也需要承担巨大代价，但他选择了。这是《太平广记》里我最喜欢的一类人，那些在极限状态下依然保持自我的人。他们可能不是最成功的人，但他们是完整的人。好，我们来到最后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我认为最能代表整部书的精神内核，叫杜子春。杜子春是一个落魄的富家子弟，父亲给他留下大量财产，但他挥霍无度，很快败光了家业，穷困潦倒，走投无路。这时他遇到一个老人，老人给了他一笔钱，说你去做生意吧，这笔钱够你重新起步。杜子春拿了钱做了生意，很快又赚了很多钱，但他又挥霍了，再次穷困潦倒，又遇到老人，老人又给了他钱，但这次更多，他又赚了很多，又败光了。第3次老人出现，这次给了更多钱。杜子春这次没有挥霍，认真做生意，积累了大量财富，变成一个真正的富人。然后老人再次出现，说你已经能管理财富了，现在愿不愿意跟我学道？杜子春意识到这个老人是修道高人，之前3次给钱是在测试他，他同意了。老人带他去深山传授修道的法门，老人让他坐在那里，不管发生什么都不许开口说话。然后各种幻象出现了，先是猛兽出现要吃他，他没有说话；然后是刀兵出现要杀他，他没有说话；然后是地狱出现各种酷刑折磨他，他没有说话；然后是他的妻子出现，被残酷对待，在他面前哭泣求他救他，他依然没有说话；然后是他的孩子出现，被折磨，在他面前哭喊，他依然没有说话。最后他的孩子被摔死在他面前，
他没有忍住喊了一声，就这一声，他失败了。老人出现叹了口气说，你差一点就成了。杜子春问我到底差在哪里，老人说，你能忍受一切痛苦，一切恐惧，一切诱惑，但你无法忍受至亲的痛苦，这不是你的弱点，这是你的人性。然后老人说，正因为你没有彻底抛弃人性，所以你无法成仙，但也正因为如此，你还是一个完整的人。这个故事是整部《太平广记》最深刻的哲学命题。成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超越人性，意味着抛弃那些让你痛苦的东西，爱、恐惧、悲悯、牵挂。但那些让你痛苦的东西，恰恰也是让你成为完整的人的东西。如果你抛弃了他们，你成了仙，但你也不再是人了。你成了一个完美的、无懈可击的，但也是空洞的存在。杜子春选择了人性，选择了不成仙，这是一个深刻的选择。他告诉我们，完美是有代价的，那个代价就是你的人性、你的情感，你与这个世界的连接。很多时候，我们追求完美，追求绝对的理性，追求不被情感左右的强大，但我们忘了，那些让我们脆弱的东西，也是让我们成为人的东西。杜子春的故事是《太平广记》对强大的最终定义。真正的强大，不是没有弱点，而是接受自己的弱点，并且依然选择前行。好，我们来到了这部书的最后，我想说一说《太平广记》对今天的我们意味着什么。这部书诞生于一个刚刚结束乱世，试图重建秩序的时代。宋太宗编它，是为了重建人们对因果、对秩序、对天道的信仰。但他在客观上做了一件更伟大的事，保存了中国2000年间无数普通人的声音。那些在正史里消失的人，没有资格被史书记录的人，活在历史缝隙里的人商人、农民、方士、妓女、书生、侠客、鬼魂、妖怪，他们的故事在这里被保存下来了。这是一部民间的史书，不记录帝王将相，它记录人心，不记录宏大叙事；它记录个体挣扎，不记录胜利者；它记录所有人。而这才是历史最真实的面目。历史不只是帝王将相的故事，它是所有人的故事。那个在长安漂泊的穷书生，那个等了一辈子的女人，那个被欲望吞噬的农民，那个选择人性而放弃成仙的杜子春，也是你的故事，我的故事。他告诉我们，人类几千年来面对的核心困境从来没有改变过。我们渴望向上，但受困于出身；我们渴望爱，但害怕失去；我们渴望权力，但承受不起代价；我们渴望永生，但人性注定我们是有限的存在。这些困境在唐代存在，在宋代存在，在今天依然存在，不同的只是外壳。唐代的科举是今天的高考和职场竞争，唐代的权贵阶层是今天的资本和权力阶层，唐代的方式炼丹是今天的成功学和财富密码，唐代的人妖相恋是今天的阶层壁垒和身份焦虑。换了一套语言系统，本质是一样的，人性从来没有进化，我们只是在用不同的工具重复同样的挣扎。这既是悲哀也是安慰。悲哀在于我们以为自己是新时代的人，但面对的是古老困境。安慰在于那些古老困境古代人也面对过，他们也挣扎过，也有人走过来了，所以我们也可以。最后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如果你是杜子春，你会怎么选？你会为了成仙，为了完美，为了那个更高的境界，抛弃你的人性、你的情感，你与这个世界的连接，还是会像杜子春一样喊出那一声，哪怕这一生让你永远无法成仙？这个问题的答案决定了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也决定了你想过一种什么样的生活。那些选择成仙的人，他们很强大，很完美，很高效，很成功，
但他们活在永恒的孤独里。那些选择喊出那一声的人，他们可能没有成功，可能有各种缺陷，可能在有些时候显得软弱，但他们是完整的人，与这个世界有真实的连接，活在人群里，活在爱里，活在那些让他们痛苦也让他们快乐的关系里。读懂了太平广记，才算读懂了中国人几千年来在欲望与人性之间那场永无止境的挣扎与和解。感谢你陪伴我走完这30分钟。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触动，请点赞、订阅，把它分享给同样在挣扎、同样在寻找答案的人。因为你不是一个人，我们都是1000多年前的古人，是今天的我们。这就是太平广记存在的意义。